最后呀，我们来一起欣赏一下这一台已经使用了1晚上的房车。看看这个舱门哦，舱门都已经锁了。那我们去到车里面看一下吧。那上门这个地方呀是有一个扶手的，所以像我们这个一家3口有一个小朋友，在上门的时候就可以拉一下这个扶手，就非常方便了。哇，一进入车内，映入眼帘的就是这一张大床。这张大床的尺寸呢是1.3米乘以2米。那铺设好了被子之后呢，感觉这个大床好像比没铺被子之前更大哈，看起来温馨多了。那床头呢也是做了一个软包，并且在床头的一角啊还准备的有 USB 插口、无孔插座。这是咱们的其中一张大床。那像这样一家3口该怎么样来安排睡眠呢？2个大人可以睡在这里，那小朋友啊就可以有另外一个可以睡觉的地方。今天早上起来，我问小朋友最喜欢哪个地方，他说他最喜欢上面的这一个升降吊床。我们把这个升降吊床放上来看一下啊。这个地方呀有一个升降吊床的开关，我们只需要按住这个开关，一键啊就可以放出来一张1.3米乘以2米的双人床，并且这一张双人床的承重感能达到300公斤。别说是一个小朋友了，就是3个小朋友都是可以睡下的啊。然后上方的话呢，还有一个很大的观景天窗，我们躺在床上啊就可以晚上看星星喽。这样一前一后2张大床，我们一家3口或者一家4口使用的话，那就很轻松喽。这个大床呢还有一个好处啊，就特意把它取名叫懒人床。为什么？大家看一下哈。当我们早上起床的时候呢，看被子都不用叠，我们只需要这样轻按这个前吊床的按钮，一键啊就可以将这个床收回。那下面呢还是9宫格的灯池，前方的话呢有一个32寸的液晶大电视。所以旁边啊还有音响，这个车上配备的还有立体环绕声的音响。那在娱乐设施方面呢，也是方方面面没毛病啊。看完床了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座椅，因为不管是行车状态下还是驻车状态下，这个座椅啊都是很重要。所以在进门的这2个地方的座椅呢，是有2个航空座椅。那这2个航空座椅不管是什么时候坐起来都是很舒服的，它是可以进行8项调节的。在前面的话呢，还有一张小桌哈，这张小桌是可大可小可变美。现在呢是一张70乘以53公分的一张小桌，当我们不需要使用的时候呢，可以将这个小桌呀一键收回，旁边有电动按钮哈，一键可以收回。那这个地方呢就空出来一块0.9乘以170公分的一块空地，这块空地呀，像我们这台车的车主啊，他有一个7岁的小朋友，就可以让小朋友在这个地方自己玩玩具呀，堆一堆积木啊，非常好啊，很接地气哦，就在这个下面。那当我们需要吃饭的时候呢，这个桌子啊，它可以进行拓展，大概拓到这个位置，拓展成一张120多公分乘以53公分的一张大桌子，这样我们可以将正负架2个座椅进行360度旋转，就可以和后面啊形成一个4人对坐的会客区。哇，我们的这个车主好有爱啊，看这个仪表台上面已经放了好多小可爱了，并且这个来的时候都已经准备上这样的垫子，已经铺好了。好，那我们再往一侧来看一下，在进门的这角右手边吧，是咱们的厨房3件套，上方呢有一个大宇的微波炉，下方呢是一个净水设备。再往下面看呢，是一个房车专用的12伏的冰箱，上面是冷冻，下面是冷藏。那这一块呢就是中门区域了，整车的控制面板呀就在这个中门的上方，都是机械式的按钮哈，所以非常的耐用，并且上面每一个功能哈都有一个显示，所以我们使用起来操作起来也很方便。这个是一个库仑计，这是一个柴油水暖。说到柴油水暖呢，这个车上啊也是标配了咱们的柴油3宝，分别是柴油水暖，还有柴油助暖。柴油助暖的这一个出热风的口呢是在我们的副驾驶的下方哈，还有一个第3宝呢就是咱们的柴油炉。那我们这个车主呢，它是里面也装了，外面也装了，是2套柴油炉哈。这个位置呢是一套内置的柴油炉。这个就是厨房区域喽。厨房区域的操作面积呢是130公分乘以45公分的宽度，然后整个下面啊全部都是储物空间。再说一遍哈，我们这个车主买了100多个快递，这100多个快递呢，现在全部都在这个车上的储物空间里面，这里面都已经塞得基本上满满当当了，连米面油都已经买好了啊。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下面的储物空间里面都放了什么宝贝。哇，
各种调料，还有各种瓶瓶罐罐的酱，好像是。那下方这个地方呢，哇，这个地方更多了，这个地方的材料也更丰富了。这个地方是一个内外贯通的哈，从外面也可以拿去。那我们再继续往里面看，里面这个位置呢是有2个曲面的橱柜。打开这个曲面橱柜，里面放的全都是各种食材。大家看一下这个曲面橱柜的厚度哈，其实这个里面放锅呀也是没问题的。下面这个呢，就是放高压锅、电饭煲都可以放进去的。看一下，非常大，里面它放了很多的，哎，里面放了一个这样的，这叫什么？不是电的，这是砂锅，对，放了一个砂锅。这个进入卫生间的时候还很有仪式感哈，这个地方还要上一步走。这样已经生活过的房车，好有生活气息啊！大家来欣赏一下，这是我们的80后小年轻布置的房车。再往上看，这个地方是一个铝合金材质的吊柜门。那我们打开这一扇门，看一下里面暗藏了怎样的乾坤。打开之后啊，我们看到上面呢就是专门给大家开模做好的，我们可以放餐具的地方。哎，这个还没有放好哈，将杯子都放在这个里边了。边上的话呢是配备的有抽油烟机，抽油烟机啊也是1档、2档，还有照明的开关可以调节。仅仅是这样吗？当然不是。这个地方我们看一下，还有一个电控开关，我们只需要轻按电动开关呀，这一个就会一键放下来，就1层变2层。那现在呢就是有2层的一个操作区间了。我们给大家看一个降下来之后的全景。这个厨房使用起来就非常的方便喽。接下来我们再继续看一下，往后走吧，看一看卫生间。那卫生间呢是一个圆弧设计的一个门哈。那我们打开卫生间的门来看一下，可能这里面有我们车友已经洗过的衣物哈，拖鞋。然后这个是一个抽拉的马桶，是一个进口的，它是自带一个18升的黑水箱。那上方的这一套呢，就是飞翔房车自主研发的集储物还有洗手盆为一体的这样的一个洗漱台。上方呢是一个储物的，边上呢是有一个无孔插座 USB 插口。再往上方看呢是一个双向的换气扇，这边呢就是毛巾架，可以挂6条毛巾。然后这个位置啊是一个外推窗哈，配备的有隐私帘还有防蚊帘的。这边呢是出厂的时候就给大家准备好的一个洗澡使用的防水的浴帘。这个车还有个亮点哈，大家看一下下方，我们继续沿着卫生间往下走，往下看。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有一扇门，哎，打开这一扇门呀，里面是一个大宇的2.5升的洗衣机。那这个洗衣机的设置也非常巧妙哈，它的洗衣机的箱体呢是设计在了咱们的这个床的下方，然后通过卫生间这个地方来拿取衣物来洗衣物哈，也是很方便的。我们看上面的这些储物功能啊也很强大哈，上面已经放了很多的洗漱用品了。那整车最大的储物空间啊，其实是在这一张床的下方哈，里面已经放了很多东西了。同时呢，我们方便拿取的这样的地方呢，就是这几组吊柜，有4组这样的吊柜，每一组的长度都是80公分，高度是50公分，可以放很多东西。上面这几个出风口呢，就是新风系统的出风口。新风系统的开关呢，就在我们坐在第2排座椅触手可摸到的地方哈。再往上方看，这是一个房车专用的多美达的双钻子空调，还很好用哦。然后后面这个地方呢是一个音响，那这个音响呢，不管是行车还是驻车都可以使用啊。这是有一个隐私帘，那上面滑轨已经走好了，我们晚上睡觉的时候可以帮这个隐私帘拉上哈，那这样前面的床和后面的床呢就能有一个更好的隐私了。同时这边呢还给大家准备了一些像钢琴键一样的可以用来挂衣服的，你看这个地方就可以挂衣服啊。我们的车主呢将遥控器啊、电视的空调遥控器也放在这个地方，床头也是进行了一个软包，所以看起来也非常舒服。那我们从我们的这个视频里面看到的是不是只有4座呀？实际上这个车里面是6座哈，我们的车主也提到了。
他平常有的时候会带到家里的老人呐，或者因为我们的车主还很年轻哟，他们还要上班的，才30多岁的，所以有的时候呢，他们也把它作为一个商务用途。那下面呢还隐藏了2个座椅呢。其实这个车我们看起来是一个4座，实际上啊，这个车是一个荷载6人的座椅，并且每一个座椅都是汽车独立可调节的座椅。从我们车主买到的这些小玩意儿可以看到，真的是好有爱心哈，也很浪漫。还买了小花，很齐全呀。昨天是提车的第1晚上，就直接入住到房车里面了。不知道这样的一台房车，我们正在看视频的各位车友，大家喜欢吗？